大家好，我是巧娘。新蒜已经下来了，旧蒜还没吃完怎么办？就做蒜香面包吃吧。200克高筋面粉，2克酵母。今天我们用雅培，就不用加糖了。雅培营养价值很高，先倒出150克，如果用水就130克就好，因为雅培有一定的厚度，所以多加20克。充分搅拌，用筷子一直搅，代替了搅拌棒，这样就好了。加上30克油，在面盆里揉搓，这里可以一直揉，因为面团比较湿会粘手，加上油就比较好揉，揉到不粘手，成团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盖上盖松弛，也可以二次发酵。烤盘上铺上纸，面团松弛了30分钟，今天温度回升，已经发起来了，没有完全发好。这个时候你会发现面团松弛得很好。我不强调揉手套膜，可是松弛的好，手套膜自然形成。拿到面板上来，我又揉了10分钟，揉到光滑就好。用擀面杖来回的擀，这个时候你会发现我没有排气，因为我没有发酵很长时间，虽然有点半发面，擀成这样厚度就好。直接放在烤盘上，在烤盘上发酵，用盘子就不能盖布了，要装在袋子里密封发酵，这样发酵的很快。这个动作一定要防止风干。大蒜已经开始空心了，时间到了。如果你吃不完发了芽，可以埋在地里吃蒜苗，因为今天市场上有人在卖新蒜了，所以我今天就做这个面包。如果你家里有没有吃完的蒜，就像巧娘这样做成面包吃，这样一次会用很多，因为蒜买的时候确实很贵。这些差不多，我还要用迷迭香，不喜欢吃可以不加，可以加香菜加芹菜替代，我比较喜欢迷迭香的味道。迷迭香本身就有油，烤制过程中面包会非常香。今天的蒜我们不要用擦的，这个小工具就休息了。做这样的面包，蒜不能剁，蒜不能在板上出汁，我们要让大蒜在烹制过程中出汁，这样会有蒜香的味道很浓，所以要练你的刀工，先切薄片，再切长条，再用滚刀式的切，记得千万不要剁。我的美食影片当中，我很少教大家用剁的，不管是切肉还是切葱，我都不让大家剁，剁会破坏了很多的组织。我加了一匙糖，糖起到杀青的作用，搅拌一下。迷迭香用剪刀剪一下就好。迷迭香有油很粘手，我都很少用菜板来切。糖也会软化大蒜，这个时候加10克油，搅拌一下就可以用了。需要一个蛋黄，用分离器把蛋黄分开。准备好了，今天的天气比较热，面包已经发好了，真快，哇，发得很漂亮，能闻到雅培牛奶的味道。这个时候我们的手要沾一点油，大蒜里边有油，就这样沾一下就好。现在中间圆出一个小太阳的形状。我为什么这样做？我没有直接用我的滚刀切一下就好，因为这样做蒜和油就会在中间不会流出，特别是最旁边这个圆圈起到了很重要的作用，就是一堵墙。这两道先做好，先把蒜加下去，一定要加得干净利索，不要弄在上面，这样才会很漂亮，因为上面还有抹蛋液。这里注意一下，一定要把这两个地方的蒜都加好，才能做下一个动作。现在看明白为什么先画两个圈把蒜加好，就是因为固定的作用，下面这个动作才会干净利索，做出来的图案才会漂亮。
看上去就很有食欲，形成了一朵花。如果一开始把所有的图案都做好，那加蒜的时候就会加的不规范，蒜还有油就会粘连到不同的地方，效果就不好看。好了，蒜都加完了，现在就可以加迷迭香了。迷迭香不用加在圆圈的地方，只加在间隔的地方就好。迷迭香在烘制过程中作用就是让面包整个有香味，所以加在容易烤到的地方就可以了。好了，这些就差不多。蛋黄只加在中间，不要沾到蒜，所以用个小刷子比较方便，大的刷子会沾到蒜，就会弄得不干净利索，烤制出来就不漂亮。这个时候面包是已经发酵好了，这个动作要小心，不小心弄破表面也不好看。全部涂抹完，边边上这一圈也涂抹一下，边边上色比较慢，所以涂抹的多一点。冰箱预热10分钟，上下火180，先烤制10分钟，然后下火关掉，又烤了8分钟，我一共烤了18分钟，趁热出炉，太香了。这是蜂蜜，蒜香面包一定要有蜂蜜，虽然用了雅培，但是表面的甜度跟里面的甜度是不一样的，而且表面涂抹蜂蜜，卖相更漂亮，给人更加有食欲感。如果你要做出来送邻居送朋友，一定要涂抹蜂蜜，比外边买的还漂亮。你看我刚才说边边这一圈就上色比较青。最后不能忘记的就是加芝麻，芝麻是以前我炒好的，我有教过大家如何炒芝麻。好了，加上芝麻，蒜的香味、蜂蜜的甜味、迷迭香的香气全部融在一起，要多好吃就多好吃。哇，切起来脆脆的，听声音就很好吃。哇，满满的蒜香味加上迷迭香，飘散着蜂蜜的甜味，迫不及待了。我无法用语言来表达这个面包的好吃，只有你自己动手试试看才能知道有多好吃。一餐吃2块足够了，会吃得很饱。这个面包我建议大家蘸蜂蜜，因为蒜蓉和蜂蜜非常的搭，实在是太好吃了。你看这个切面，我用手工画圆圈式的方法，就是给蒜让出位置，把蒜放上，然后面团一膨胀，蒜都到面团里面去，就形成这样的切面。这就是蒜香面包的原理，为什么特别特别的香。好了，如果你家有吃不完的大蒜，新蒜已经下来了，别丢掉，赶快跟着巧娘做，多吃大蒜，好处多多。感谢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喽。